文姐，致癌油的这件事情，我真的觉得太夸张到说，怎么可以烧成这个样子？现在最新一批这样一路看下来，今天很多的高级餐厅全都中了，什么西提、陶板屋、和牛涮，甚至好，你今天我们说我们没有钱去吃高档餐厅，那我们吃超商可以吧？好，超商也一大堆，全部都中了，鲜食、饭团、手卷、三明治、汉堡、便当。全部中，中了之后，我觉得最衰的是谁？是国军。国军现在调查出来说什么？哦，不好意思哦，我们现在原本买了104桶，现在已经吃掉了56桶。我真的觉得，对于台湾人来说，吃这种油，我们真的忍，每个人都会吃到，我真的忍。但我们今天没办法去忍的一件事情是，这些厂商真的是骨子里面真的很坏。怎么样坏？原来今天消息出来喽，6月15号的时候，他们早就秘密开一个会议，早就知道这个油有问题了。你都不讲，你都不说，到7月去查之后，整个事情爆开之后，你才说哦，对我们出问题了。我想说，你们怎么可以坏成这样？原来他们光是1个月可以赚好几亿元，他会管我们的死活吗？不，完全不会管我们死活，甚至怎么样？他根本看不起我们这个政府能够拿有什么皮条在上面。他们有这么厉害的吗？是啊，毒油再油，恐怕也毒不过人心啊！你说这一起事件，我认为为什么会研发至此哦？可能跟这一个公司里面的几个大股跟股东有很大的关系。你们到底有没有在第一时间点把这个问题真相给说出来啊？你现在看到这个画面，拜托，从原本有250项产品、300多项产品，到今天最新的已经有401项产品呢！而且赵和，诚如你刚刚所说的，没有人是局外人，全台湾都吃到了啦。像我们平民老百姓，我们最依赖就是什么哦？就是便利商店哦，就是那个 7-Eleven， 然后就是可能这个素食，甚至你可能那个叫什么吃便当这些，没有一个人不用他们的油。我跟你讲，最荒谬的是 7-Eleven 有包括他们80个产品都因为伪油联华食品代工，所以联华食品在生产过程里面也用到这个油。不然 7-Eleven 人家自己有投资大统一啊，大统一人家没有问题啊。那现在来了，为什么你刚刚提到很重要一件事情？全台湾感觉上每个人都吃到，从贩夫走卒到那一种豪门，甚至吃5星级饭店都会中，因为这一个中联油，他们在台湾的市占率有到30%以上啊，而且他们主要供给的就3家业者。福寿实业，然后呢，再来就是泰山，还有福茂油，这3家公司既是他们的下游的3个主要厂商，也是他们的最大的3个股东，所以变成时间第一点的时候，还有人跳出来说，哦，我们要告这个中联油有问题，不好意思哦，你自己都是股东。所以你这是演一出戏给外人看是吧？有够扯的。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中央依法开罚他1.6520亿元。你意思是说，今天他们之前知道这件事情的时候，福寿、福茂、泰山跟这个所谓的中联油脂，他们在6月15号，你早就知道油有问题，是还开了一个会。开了一个会之后，坦白讲，这个时候你赶快去处理，都还有救。你都不要说，对，到6月底到7月初你才爆掉，是，所以你根本把我们台湾人的生命当成什么？你难道只讲赚钱吗？好，你现在讲那个重点，赚钱就是钱这2个字看得比命还大。你看哦，他如果6月15号讲，是不是大家就可以赶快整个都可以下架？结果他不讲，拖到6月底。你看一下他6月营收，他6月营收还年成长13.37%，来到6.87亿啊！不要说是他了，你福寿实业，你五月合并营收11.15亿，11亿。你福茂油，你6月营收10.07亿哦。泰山，你说你预防性下架哦，你整个损失了4800万。我问你，总共罚中联油多少？1.65亿。你1个月营收都6-7亿了，你会怕他罚1.65亿吗？你罚，我就让你罚 ，so what？ 结果so what就我们人民百姓命不值钱。你看哦，5月营收他赚了11亿，福寿被罚了多少钱？300万。对，福茂赚10亿1个月哦，他被罚300万，泰山被罚最多600万。
对他们来说小钱而已啦，对真的是小钱我赚到钱比那多了很多耶。它的营收11.15亿，我们罚他300万，我们连它的尾数都不到。这个中联油事实上就这3家业者上去，我都在想啊，因为他们说这一次有问题的可能是因为这个买的这个巴西豆本身开始来的时候含水量过高，所以在所谓的一个高温处理的过程里面，生产因为你燃烧不完全或等等原因，你产生一个副产品，而苯醃皮本身它就是个一级致癌物，你知道吗？安全量是什么？每公斤最高含量不可以有超过2毫克的苯醃皮，就2微克的苯醃皮，就你知道我们验出多少吗？8微克。4倍要求滚，然后我跟你讲，为什么我们现在骂他？最后这几个业者很坏，因为他们这一批东西是什么时候生产的？是4月4号还是14号左右生产的？好，你4月中生产，那你生产完之后呢？结果，你到5月已经有人觉得你怪，然后你到6月10号，你就有人说已经跟你讲真的有问题。你这个过程里面，你生产1300公吨，你到最后你知道吗？我们这一次回收的只有多少？40几公吨，4%。换句话说，96%都吃到我们的肚子里面。你明明早就可以拦下来的，结果我们都吃到我们肚子，结果你赚的这么多，这是我今天最不爽的事情。我就觉得已经很衰了，我已经很衰，吃到这种东西了，就看你那么爽。我觉得莫名其妙。是赵和，我们现在把那个时间序全部拉出来。你现在通报慢半拍，我跟你讲，这才是真正情势要去追溯的。你有没有看到？根据时序表，4月8号到4月10号，中脂油生产了1300公吨。结果呢，他就给他们自己的3大业者嘛，就泰山、福寿跟福茂油，同时这3个也是他们自己的股东。这里要再强调一次，5月13号，南桥啊，他就验一验之后，就发现，这个好像有点超标，但是他们验出的是样本超标，它真正的产品出来之后说没有超标，所以南桥他说这是为什么当下我们没有马上去通报的原因。6月10号发现这一次南桥再度验出，后来连第3方的检验单位都验出，所以6月10号他马上就向福寿去讲，好，来卖造。6月11号到6月29号，请问你做了什么事？你福茂知道了，你的中联油你做了什么事？Nothing， 你没有什么事做，装死，他只做了一件事。6月15号开会干嘛？我跟你讲哦，你开会你是不是共谋？是不是串供？因为现在被发现是那一批的那个巴西进来的玉米有黄豆什么有问题，是不是？你们大家进行串供，还是大家口供一致？给唔知，给定亲都不要给，所以他们现在这个是个关键点哦，不然为什么你到6月20号跟6月30号中联油2度验，最后验出来还是有问题，所以他们才7月才讲。对，所以我就说嘛，如果你你不要说5月中告，如果你6月10号南桥告诉你说你马上通报的话，搞不好都不会有这么多的人吃到这件事。那现在来啦，你看你集体隐匿16天，我们这个标题下得非常好。你早在4月10号你就知道315号的沙拉油油槽有问题，1300公吨，结果你干点点，这几十天来这个都不讲话，到现在全台湾人吃下1000多公吨的有毒油。然后泰山，你讲到泰山了，这个真的是你自己本身已经是股东了，结果你在7月1号接受调查时，没有完整说明问题油品的去向，甚至隐匿自己在6月15号就知道，罪加一等。难怪罚最重就是他，是因为就变成是你明知不报、隐匿，而且你甚至还要误导办案的方向，连踩2级啊！那现在要更讽刺的是什么？你看5月29号，现在是他们的一个应该是泰山的股东会，股东会吧？股东会还在那边讲说啊，我们呢这个去年我们油品啊怎样不错啊，营运计划啊，我们呢要导入国家食品安全品质的管理系统啊，持续研发差异化的安心食用油啊。安心这2个字，而且更夸张的一件事情是，这个所有的一切，你就算导进任何东西，你只要心存不善，你只要是恶意故意隐匿，你导入那些再多都没有用，因为在你心里面，你把钱看得比民众的安全还要来得高哦。那好，除了这个厂商有问题之外，我们要谴责一下我们的政府
这个上个礼拜五，我看到这个新闻，看完之后，我整把火都起来了。因为我跟你讲啊，在2014年那时候的顶新黑心油事件，我们那时候在苹果日报，那时候他们也是礼拜4、礼拜5发现，就假装没事，礼拜6随便派一个他们下面的层级的人出来召开一个所谓的重大讯息说明会，没道歉，我气到我后来我那一篇其实是代班的，我就心里想说，你卖黑心油，你的主管最高层级的总经理、董事长没有出来，你还没给我道歉，连一句 sorry 都没有。所以那时候我们苹果日报头版一连杀了好几版，后来整个黑心油事件大爆发，结果你看。你要知道，上7月1号发生的，到7月3号你听空买嘞，因为食药署的署长一公撒，他说，哦，对了，现在业者发现有问题了，是刚提到的中联油有问题，还有他们3个股东也是福茂、泰山有问题啊。至于要不要公布肉搜他们，他回应他们也是受影响的人。对他的意思，哪里受影响了？他的意思是什么？他的意思就是说，好，这4个人可能是有问题，但他们往下卖。他说这些下游业者买的也没有比较便宜呀，所以他们某种程度上也是受害者啦。那要不要去公布他们呢？这个什么扯一个20%原则，那可能就在考虑。我问你，你知道吗？光是这句话，这代表什么意思？在厂商的利益，所谓的这些厂商的一个商誉的跟2400万人们的生命健康安全，他竟然是把厂商的利益、厂商的品牌、厂商的一个获利放在我们2400万人之上，我都觉得这个是让我不可理解啦。你是政府单位，你是食药署，你应该站在人民这边，你应该为人民把关吧。所以这个后来1天之后被人家炮轰，他们才开始转弯了，然后现在就变成石崇良署长第一个跳到第一线，开始全面稽查全案。郑峰，我这样目前看起来，我觉得这些企业真的是把政府看没有。现在可以这样搞，就说没有啊。中检不是他自然进去了，你说有到中联去调相关的资料，甚至有约谈人，但是你把整个案情看完，你把整个脉络全部看完之后，你才发现，哇，这些企业难怪这么嚣张，这么拽。他们很懂法律的，是没有错。这个案件可以凸显出2个状况，第一个就是慧珍姐刚刚讲的行政失能与疏忽跟怠惰，第二就是这个业者伤过扣谁，一证明是看你政府无目的啦。他嚣张到什么程度就是慧珍姐刚刚说的，你明明就已经知道了，你为什么要延误通报？可是你知道吗？在第一时间呢，他延误通报的这个时间点，我们的行政机关居然搞不清楚每一个所认定的时间点，台中市政府跟我们的中央食药署认定的时间点居然不一样。所以台中地检署7月2号在他们的民生查缉犯罪平台看刘以后，认为讲代志大条啊，马上就立案。签了一个他治案，所以这时候才开始定分指针。为什么你讲呢？因为台中地检署东车是7月2号他立案之后签了一个他治案，对不对？当天就叫台中市调处的人去中联调资料，对，调什么资料？第一个进货，第2销货，第3存货，第4温度控管，第5个通报资料表。为什么要调这些资料？就是代表我要了解接下来我保存的这些证据能不能够作为刑事侦查犯罪。对，好，那我今天做这个动作之后呢，接下来他4号、5号、6号，你知道吗？他看的这些东西一定会这个事情真的很严重，一定叫你家行政机关来。这时候行政机关还在睡觉啦，还在睡啊，什么都要听检察官指挥，我真的觉得太离谱了吧？这种东西，你行政机关在我们民主国家里面应该是最灵活、最机动的，结果你居然要靠最后端的司法机关来找你们一起开协调会，成何体统？好，检察官做了这些事情之后呢，7月6号就说代志大条啊，所以他们就特别成立一个专案小组，才由主任检察官洪信主任检察官带队去拿5间公司，就是刚慧珍姐讲那5间啦，中联，然后那3间那个子公司不是子公，3间合伙公司，还有一个下游的嘛，对不对？这5间公司检察官亲自带队到现场去做什么，你知道吗？临时侦查庭，就是我们一般都是约谈你来，对不对？一定会讲缓不济急啊，直接杀去了，而且就在现场，我就开了临时侦查庭，所以在现场这些检察官就训了3个人，其中1个是总经理都被问了，所以你就知道这个事件的这个源头恐怕是高层知道这些事情。然后再来第2个就是科长，品管科的科长，第3个就是有一个油厂的厂长。
所以这3个人是关键人物。对，那做了这些笔录之后呢，听说今天台中地检署也有动作啦。所以正峰，我们今天只想问一件事情：今天他已经为了赚钱，他明明就知道这油流出去，全台湾有多少人吃到，他也没有去通报。对，他把我们人民当成跟什么一样，就为了赚钱。我已经觉得非常怒了。对，那我们至少有法可以去罚他吧？可以去办他吧？我们不是有食安法吗？对，那我们应该那是一级致癌物对啊，那是会死人的对，没错。那为什么会说业者看不起你？因为第一个他很懂法律，他很懂法，他非常懂法律，所以他知道，就算他延误通报了不起，我们讲难听一点，了不起只是罚钱啊，因为罚的也是谁？公司的钱啊，不是我个人的钱嘛，对不对？第二个你知道吗？这件事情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点，就叫做什么？本便皮。它这个东西就诚如你刚刚说，它是一级致癌物，对不对？是。那照理说，照我们的想象，依照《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第15条规定说，你在制造、加工、贩售这些油品的时候，你是不能有第一个有害人体身体健康的物品嘛？对。你也不能有一些致癌或者其他不好的物品，对不对？但是这谁来认定？这个是由食药署来认定，对不对？可是现在食药署面临的一个难关就是。我如果要认定它是有害人体身体健康的成分的话呢，我就要拿别的东西来比较嘛。来，赵哥，我问你，根据那些国际致癌那个癌症组织他们所认定的一级致癌物，除了有刚刚讲的苯偏比以外，还有什么？酒精，还有什么？槟榔，对，够荤呐，还有甚至是食品加工物，这些都一级致癌物啊。请教我刚刚讲这4个是不是都合法在市面上贩售？对啊，你也在缴婚啊，你也在买酒啊、啉嘛，对不对？你可以去买加工物来吃啊，你也可以吃槟榔啊，所以这些都是合法贩售。因此，如果今天食药署去认定说你苯苯比它是有害人体身体健康的话，那个就打击范围就会很广，变成说你是不是连酒精这个东西也要去列入？所以，如果你卖酒，你有可能是在违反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所以它光是定义上面就已经会非常混乱。对啊，所以也难怪那些企业那些厂商怎么了吗？我的惊呀，对啊，他就是这么懂法律，所以他才这么看不起你行政机关。所以第一个，食药署到现在还认定不出来它到底是不是有害物品啊。好，第二个啦，我要坦白说。如果就算他认定它是有害物品，你知道吗？依照食安法第49条规定，如果他是故意犯，最重可以处几年？7年，对不对？可是你知道吗？我们现在看起来最重只能处过失犯，像秘书啊。刚慧珍姐说，她6月15号就开会，对不对？她不是知道了吗？她就知道了。那我问你，如果她6月15号之后继续贩售，是不是属于故意犯？当然啊，错。不是故意犯，为什么？这个就是我们法律上的见解歧义，因为它可以说明说，我跟你讲4月4号他在出验的时候，中联刚生产这一批批号油品出来的时候，它的苯苯比是未超标的啊。所以我当时认定它没有啊，现在你验出一个不一样的结果，我只能怀疑它有，但我没有办法确信它有害人体身体健康，所以他就可以脱罪了，他就可以脱罪，他就不用故意犯来处罚他，最多只能用过失犯来处罚他。因此现在我跟大家说明了这个案件最大的输家绝对不会是厂商了，而是2350万名的台湾人呐！国际政治、军事、财经关键时刻不断为您创造最精彩内容，一路来真的非常感谢你的支持跟鼓励。而现在就差你一个，立刻加入我们的 YouTube 会员，成为关键时刻的头号粉丝。加入时事观察员，你就能获得专属的荣誉勋章。升级关键线人的话，不仅能每天抢先收看当天最精彩的节目，每周5我还会亲自挑选10则的线人留言，为你逐一解密，亲自回应。而最强大的时刻守护者，你将能够参与节目的走向，提供题目的发想，还有机会得到我的亲自回应。现在点击加入，我们一起见证关键时刻。